今天为您朗读由时兆文化出版的《燃亮世界》。2月6日，山中的暴风雨平息了。今天的经文是撒母耳记下22章33节。上帝是我坚固的保障，他引导完全人行他的路。我和伙伴被派到印尼巴布亚省，那是一个完全没有复临信徒，且大部分居民都是 Kimi 派和天主教徒的地方。当我们抵达时，部落长老、天主教神父及 Kimi 教派领袖立刻来找我们的麻烦。我们甚至还未展开宣教工作，他们就要求我们离开。但是我们很惊讶地听到2位非复临信徒霍米约的部落首领和雅各先生对迫害者说，如果我们拒绝这些布道士，就等于拒绝上帝。他们接着说，如果这里拒绝这2名布道士，我们会在萨尼帕村接待他们。最后迫害者给了我们3个月的试用期，让我们在健康、社会工作和灵性方面为当地人服务。他们警告我们，如果我们试图说服当地人遵守复临教会的教义，我们就会被赶出这个地方。在订定了教育和健康计划后，我们开始为成人查经成立小组，并于每个安息日在我们的住所举行简单的礼拜。我们告诉自己，即使我们被驱逐，也会继续宣教。我们无所畏惧，上帝的真理必须被传扬。宣教的第3个月，一位神父和一些信徒怒气冲冲地要来烧我们的住所，其中一位说，给我马上离开。另一位说，把他们的房子烧了。我们不知所措，但深信上帝会有所作为。当部落首领和雅各先生赶来面对袭击者时，我们非常诧异。他们说，你们可以驱逐这2位布道士，烧掉他们的住所和礼拜堂，但在这一切之前，你们必须先烧掉我的5间房子和雅各先生的2间房子。最终由于这2位领袖的坚持，没有人再来伤害我们。任期结束前3个月，我们举行了一次布道会，天主教神父禁止我们举行浸礼，他为此非常生气。一位牧师试图让他平静下来，不料神父反而向他挥拳。他很幸运地躲过了神父的攻击，然而神父心有不甘，再次攻击他，不料这次却打到了村长。村长为这无妄之灾也非常愤怒，他对神父出手还击。谢天谢地，他们后来总算被几位牧师们压制。因为禁礼被取消，我们只好回家。村长告诉我们，当牧师抱住他时，有一股巨大的力量阻止了他。他说，通常当我非常生气或在打斗时，没有人能够阻止我。我相信是上帝的天使拉住了我。第2天早上，当外头下着倾盆大雨，布道小组准备回家时，村长和他的妻子来了，并强烈要求为他和妻子施洗。上帝的方法就是如此奇妙。